这是一位广东的粉丝大哥叫我帮他定制的茶盘，选用的是金丝楠乌木制作，要求茶盘上面纹理漂亮，雕刻一个金蝉、荷叶，还有荷花。好了，接下来让我们看看这款茶盘是如何制作出来的。如果你喜欢什么样的根雕茶盘，也可以找我定制。